来到会里已经好几天了，还没有逛过街哈。然后听朋友说这边有一条很热闹的夜市，特意来逛一下。哦，对了，刚刚有一位朋友他发短信，他说他也在这边，而且是重量级的，带大家去看一下。为什么夜市这边这么热闹？你看都是有在摆摊的。带大家看一下重量级的朋友在这里，朋友，哎，我的天呐，好久不见，偶遇。大宝叔叔、二八姨，哇，我手上，来，我手上，有点突然一下有那个哈，哎，有点生疏了。好久不见呀！我的妈呀！这个看没有？它的特色看没有？包个洋芋10块钱，1块钱一个。告诉你们这样子摆要不要收钱啊200块钱1个。啊，这个是辣椒面啊，豆瓣酱，这个是酸菜。来，发现一个问题没有了，人小二郎会走路了。哇，小心点，还有一样啊！你都会走路了呀，洋洋，你会走路了？有。来，起来，来走2步。你说这个地有点滑呀。这可以，这个走的挺溜的哈。哦，你要坐车啊？走2海。好兴奋。瞬间变回童年是吧？你看那边也很多那个。对呀。这个是佛手瓜吧？是当蔬菜吃还是当水果吃啊？蔬菜嘛。哇，看一下这一排都是蘑菇啊，各种各样的菌呀。哇，这个蘑菇是什么品种？金针菇吗？这个漂亮，你看这么大一盘的蜂蛹，这个是好东西。这个敢吃啊？敢。是吃里面的虫子吧？蜂蛹，鱼子汁是不是？给我们来3杯吧。27块，已经付了。他们现在都是同是天涯沦落人。我真的佩服娜娜哈，带一个娃呢在这里真的。你看这家伙，他现在不受控制会走了，然后就更难带了，可能带的也更辛苦。客气，好喝吗？好不好喝？好不好喝？你看，好可爱的这眼神啊！我看你这里品种有限啊，你干嘛不卖你们地标性的石榴汁啊？石榴汁榨的也好喝哎，又好看。是的，石榴榨出来颜色也很好，也非常的好吃，很纯的。对，维 C， 那女孩子喝的多美罗是吧？是的。现在的话，石榴不都上来了吗？现在是因为石榴还没来，有点贵是不是？刚上市有点贵啊。今天我就买来榨了。啊，哎，二光，你认识这个吗？哎呀，鸡屁股还是鸭屁股？挑战鸡美丽。那4个嘛。这个东西哈，我记得我在肇庆上班的时候有个同事，他是云南的，知道吧？放在这里。云南哈尼族的。放在这里面。喜欢吃这个玩意。你知道这个鸡美丽还有一种说法叫什么吗？掉了，都到了。后福。人家不是说鸡美丽有毒吗？那云贵川的人吃了也没把他们毒倒啊。看一下到底什么味道好，人生当中从来没有吃过鸡美丽。洋洋要不要吃鸡？他也要吃啊，但是人生第一次挑战这个鸡美丽。下嘴啊！是啊，挺脆的。哎，怎么你们还有个脆骨啊？对啊。鸡的那个骨头，那个屁股上面那个骨头。什么味道？哇，真的好香哎！很热乎的。哎呀妈呀，一口包进去还这样吃。还挺嫩的，真的比我想象当中的话，没有那股那个什么鸡屎味哈，还可以，真的挺香的。真的很香，老板烤的这个，我觉得比我在古城吃的还要香，真的。来，你吃一个。这个多少钱一盒？这25块8一斤，要多少称多少。刚刚喝完了一杯橙子，又一杯我觉得橙子越喝越渴。来，大宝。谢谢，那老板。谢谢。马上又解渴一点。对，谢谢。哇塞，这就是来到了四川郑州地方火锅走起，你看多有食欲啊！好有烟火气哦。对呀，你看好香啊！看点菜在这里点哈，你看。荤菜最贵，19块8每一份，然后素的我不知道是按怎么点哈。好，这样差不多了，我们先上去先吃哈，咱打配料。
全是辣椒麻辣呀。我觉得辣不怕，主要是麻，知道麻的那个舌头、那个嘴唇的不是自己的那种。对，麻辣哈，真的是加辣的话，真的法力无边了。哦，再有一个小的圆圆火锅，来给小朋友吃哈。那我们就开始吧，尝一下哈。来到当地的话，就我们入乡随俗，尝一下当地的正宗的味道。因为这家店你看，现在这么晚的生意还那么好，满座啊。对，应该味道差不到哪去。啊，所以说为我们的秦姨干。